大家好，我是小枕，今天和老妈上山捡空气，哎不对，捡菌子。最近山里的菌子是越来越少了，好菌基本没有了，每天就上山捡点这个红乳牛肝菌，我们这边叫松毛菌、麻布菌。不错不错。头菌一朵，奶浆菌三朵，看一下，青头卷哥哥，哦，漂亮漂亮。发现一朵红葱见手青，毛毛都晒开裂了，最近不下雨。青头卷看的不上，铜绿卷，哎呀，搞坏了一朵。灵芝一朵，这还有朵小的。这朵也小，不拿了。青头菌，哇，好肥的一朵。青头菌，小红葱一朵。青头菌哥哥，三大朵，到家了，看一下今天的收获还是不错的。这个松毛菌那么多，老妈和我两个人的，她的篮子里面还没有拿出来玩，还有点红葱牛肝菌，还有点青头菌、杂菌。